赖清德目前走的这种比较激进的路线呢，其实是很不讨好的。一个不讨好就是说他去美国会不讨好，因为美国人他矛盾归矛盾，可是他认为说他是背后的真的操盘手，两岸要有事也是美国人说了有事才可以有事，他绝对不会容许说你台湾自己的人去挑衅。哦，那现在的赖清德他一方面呢没有让美国人安心，二方面呢他这次过境美国，因为美国现在没有预备跟这个中国大陆在此刻立刻翻脸，所以他并没有真正的改变一中原则。那在美国的一中原则的这个三个公报里面呢，其实是对于台湾的几个重要的人士啊，若干人呢去华盛顿是有限制的，而赖清德作为台湾的副领导人呢，他是在限制之列的。